只需一个测试，再加自测肺功能。通不过这个测试，怎么样呢？估计您这个肺就有点状况了。一位肺病患者如何死里逃生？原来的病灶都消失了。我就是没吃任何西药，也没做什么手术，完全就是吃的中药。一个千古名方，既能治又能防。遵守了好几天好几夜，形成的这么一个基础方。14秒的一首方子。记忆国医正在播出。国医名师大医精诚，欢迎收看《记忆国医》节目。那么今天这期节目跟一个测试有关。如果您要能通过这个测试，说明您这个肺很有活力，肺功能良好。但是如果通不过这个测试，怎么样呢？估计您这个肺就有点状况了。看看，今天您看一上来，咱是先有这个小测验。您这个小测验，实际上刚才我也听说了，其实就是吹蜡烛这不是测试别人，就是请李然年富力强嘛，身体力壮，要测试测试我。这个呀，我肯定能通过考验，因为您没听他们说吗？外面都传开了，说我特能吹。那我们拭目以待，咱们试一试啊！来，要跟他保持一定距离，大概5厘米。5厘米，50厘米50厘米，那这不叫事儿啊！您还甭说半米了，就是半公里，咱们都没问题。运口气吧，这就要开始吹啊！来，哎呦，演砸了！这个头一下，我得先适应适应这个场地，尝试一下，尝试一下，热个身啊！再来一次。再接下来再追别往前，是不往前磨蹭啊，不往前啊！来，你看这回肯定就吹灭了。这灯太亮了吧，有点儿得了，李然老师，这个我吹不灭，您也不灭。要不我来试试？您试试，我试试啊！谁都吹不灭，您这个可能是藏着功夫呢，没使出来。这个挺是，你这刚才是不是逗我们呢？这一口痰是谁呀？你是不是啐口吐沫给啐灭了呀？李然老师，看来你这个肺估计是有点状况了。我这不能相信这说法。别着急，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就是教给大家如何调理好您的肺。我们请来了一位专家老师，叫王雪晶老师，有请。欢迎王老师啊！王雪晶，主任医师。秋天是养肺的季节，肺病专家会给他的患者提出什么建议？我们编导抄写了专家的几十个方子，发现其中大多数方子当中都有同样的3味药材。我们将这个方子带到了现场，在节目当中为大家揭晓。再次欢迎王老师，欢迎您啊！那王老师没空着手来带着东西来的。你看，还给我带了点礼物，不是给你的，不是给我的，是给观众朋友的。这是个礼盒它是宝盒。这里面还内藏玄机，你知道里边有什么吗？应该是千古名方，因为这上面都写着呢。写着呢。这里边是我们这个编导遵守了好几天好几夜，抄写了好几个药方形成的这么一个基础方。那咱们打开瞧瞧吧。现在不能打开，节目最后再给大家揭晓。至于有几个方子，这里还不止一个呢。因为您现在要一打开一揭晓，大伙儿全都不看电视了，是吧？全奔方子去了，抓药去了。好，咱们等一会儿啊。王老师，这个药方的来历，您跟我们说一说。既然是千古名方，咱们就从这个我们中医的经典著作中，来找寻。张鹏老师说《大医精诚》，知道《大医精诚》的作者是谁吗？是孙思邈。对，孙思邈的一手方子。千金方。对，出自千金方。对，出自千金方。一上来，刚才这个张老师让我先做了个小测试。说我呢，如果能把这蜡烛吹灭了呢，算是个正常人。说如果要是吹不灭呢，大概可能就有点不正常。是不是肺有点那个？缺了点东西，缺点东西，肺里缺东西了，缺俩肺叶儿，肺里的气不够了。我们吹这一口气测的目的是测肺活量。那么我们现在不是没有机器嘛，我们就选了这么一个
小测试，最简单。最简易，每个人都能做，都能自我测试的这样一个方法。在家里要是做测试的话，它应该是个怎么个距离？这个有没有一个标准呢？公认的一个距离就是人的嘴距离这个蜡烛50厘米。然后我们要掌握这样几个技巧。那么在吹之前，一定要先把肺里的气吐干净。我们叫呼气沫。呼气沫。干净以后，深吸一口气，气沉丹田。对，这时候吸满以后，屏住气，集中精力，以最大的速度，最大的力量，呼出去这口气。噗的一下。对，原来你这个不是肺的问题，那我这问题。哎，您老是这么我，原来李然身体好的时候啊。这都不算什么，现在啊，现在也还也行啊。这话说的不是原来好的时候，是不是下降了？现在也还行，主要可能就是刚才方法不太正确。我打小好像就是吹蜡烛就不是特别擅长啊。您看吹这个，小时候过生日吹那个蜡烛，生日蛋糕那蜡烛也吹不灭，我好像也不是说一口气就能给全吹灭了。但是呢，我吹气球吹得好。那会儿呢，不是都玩那个欢乐球吗？他们拿那气揣子打，他们俩人那气揣子都打不过我一人吹，所以我比顶俩气揣子。你那吹牛行吗？也不必这么比喻啊，吹牛也行吧？吹牛更擅长一些啊。所以呢，可能他这个术业有专攻，我好像是吹气球更好点。但是我想说的是，大伙儿如果在家真的拿这个蜡烛做测试的话，小心点儿，因为刚才我努着劲吹了这么2、3次，头就觉得有点晕，是吧？这就是刚才您说的，有能给吹晕过去。你吹不灭，就老吹，我非要跟李然似的，我非要证明给你们看，不必要。那么咱们吹个2、3次、3、4次就可以了。2、3次都没吹灭呢，就挂号瞧病去就行了。回头我再试一试。可以。这个肺功能下降有个医学名词哈，对，肺痿。这个肺痿呢是一个中医的一个病名，谁起的呢？是医圣张仲景。张仲景在他的《金匮要略》有这么记载了这么一个病，叫肺痿。这个痿是不是萎缩的那个痿啊？它是和萎缩的萎通假，古汉语中是通假的。明白。萎缩的萎呢是草字头，从字面上我们就可以看出，第一个肺痿的病的特点是什么？是肺的功能下降了。我们叫衰弱不用。就使用起来费劲了。您比方说原来吧，咱们说这个爬楼，一口气上6楼，气不长出，面不改色。现在呢，刚走到1层半，这就是长吁短叹，这就不行了，就得在这歇会儿了。这大概是不是就表现出来这种症状呢？对，为了让大家伙更直观的能看明白什么叫肺痿，咱们这儿呢有2个小道具，给大伙呢咱们一目了然的说一下这个情况。您比方说哈，这个呢是一个干的银耳，我想呢这大概呢就应该是您说的这个肺痿的情况。你看它比较干，也比较脆，基本上呢就是摁就碎啊，干硬小。最重要的是它没有弹性，没弹性啊，它没有什么这个延展性啊、伸缩性了哈。这个就应该是一个健康的一个肺。咱们这是打比方嘛，您看它呢看起来哈也比较莹润。二一个来讲呢，您看拿手这么一摁呀，它也是有这种弹性的啊，这种延展性啊、伸缩性啊，它都是有的。这应该是呼吸比较畅通的。像这个可能就是喘气儿比较费劲了哈，可能吹蜡烛就费点劲了。您别老提这个呀，我那主要是方法不对呀啊。咱们导演哈很具象的让咱们看看什么叫干，什么叫润，这还是挺形象的。对，其实呢，他俩在泡发之前，原来的体积差不多。现在一泡发呢就这么大。是吧？对，就体积一下比它增加了一倍还要多所以这就是它第一没有弹性，第二由于它干，所以它就体积缩小了。再有一个硬，咱们用它来说明咱们间质性肺疾病肺组织的特点。那么我们肺痿呢，主要是肺的弹性下降了。肺的弹性下降以后呢，才造成的肺活量的下降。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肺呢是一个含气的器官，如果呢我们这个肺泡以及它周围的结构被实性的东西填满了以后，再想把这个肺泡把它拽开，拽不开了，再让它弹回去，回不去了，很困难，也就
储藏不了气了。对，所以它肺活量，它进气的量在减少，它自然吐这口气的量，肺活量也就下降了。哎，那王老师，这个是不是有点像咱们常说的那个叫做肺纤维化呀？对，这是它间质性肺疾病的其中一个表现。还有另外一种表现就是间质性肺炎的表现。我们在 CT 片子上看到的都是一片的发白。哦，大白肺是不是说的就是这个呀？真聪明啊！如果这个一片一片的发白面积在占全肺的面积比较大的情况下，我们临床大夫俗称白了李然那个病人白了，现在流传到社会上就叫大白肺。一说大白肺，病人就很自然而然的就能接受。头2年要一听说这个大白肺，那都吓得不得了，觉得可能也就时日无多了。但实际上，好像大白肺，如果你及时的医治，它是可以可逆的，可以恢复回来的，是吧？对。所以大伙儿也不必说一听大白肺就是特别的紧张。对。但是也不能不重视。对，因为大白肺本身就预示着很重并且它很危险，并且进展。这个病呢，它的特点是进展性，就是它得了以后，你发现以后，它不是就停在这一个水平了。如果你不及时治疗，它自己在逐渐的进展，越进展越重，越进展越重，而且还速度越来越快。对。那么这个白肺呢，它首先出现的症状，我们叫呼吸困难这是一个。再有一个呢，就是呼吸衰竭。呼吸衰竭的指标是什么？就是血氧饱和度的下降。血氧饱和度大约要低于90%的话，我们就诊断它是一个呼吸衰竭了。因为90%以下的血氧，各大脏器都会有影响了。你氧不够了，心脏不给你好好跳，大脑也不好好工作了，也开始犯迷糊了。明白。这就如同是这个本来是应该加95号汽油的车，现在呢您给人喝90号汽油了，那它各个部件肯定都不好好工作呀，都不给力。我看呀，这不是家家户户那一段时间都买这个血氧的测量仪器嘛？对，这个血氧其实是97%，这都不行了，是吧？好像血氧必须得是达到100%或90%。有的说我这97%，这不是也差的不多吗？实际上这也不行了，有这说法吗？不是的因为血氧呢是氧饱和度它是一个比值。那么这氧饱和度受什么影响呢？受你这个空气中的气压的影响。在海平面上是可以达到100%的。北京地区呢，多多少少有一点海拔40到50的海拔。我们定的标准呢是95到98。王老师诊治过的一个病人刚开始以为是普通肺炎后来直接一看弄进 ICU 去了，这么严重出现生命危险了。您瞧瞧，我们那个编导还特意去采访了这位患者。我们来看一段 VCR。王阿姨今年75岁，在2年之前患上了一种疾病，开始她仅仅以为是一场严重的感冒，头也抬不起来，咳嗽，发烧，嗓子就特别干。烧退了以后，我浑身无力，走路就是大概50米我就走不动了，但我腿迈不开，就恨不得就是推个车呀，或者是扶着一下慢慢走，一边过马路吧，走到中间的时候我就要歇一会儿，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特别累。再一个就是我那个喘不上气儿，你像那个就坐到这儿就这样，老觉得气上不来。我们判断还是一个病毒感染的急性期嘛，并且是一个比较严重的2肺多叶的病毒性肺炎，同时呢伴有了呼吸衰竭。面对这场突如其来的疾病，阿姨的家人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当时家人是担心的，因为都告诉我我已经很严重了，什么都有白肺的那个情况了，是吧？后来呢，他们就给我家人说，你们要做好思想准备，他这个病嘛，就将来就说就治，我在我们医院治，他也不一定能自理，他就这样了，他就不能动，一动就喘，
包括日常生活，日常生活什么呢？比如吃饭、上卫生间，等等这些都不可以自己做了。当时是很灰心的。那么这位患者当时的情况究竟是什么样的呢？我们来看一段大屏幕。当时的 CT 片呢，就显示了这个病人是两肺多个肺叶全都出现了严重的这个一片一片的影子，整个都晕散开了。对，然后下肺呢尤其严重，再有加上病人的血氧饱和度的下降，那么我们就给他诊断一个重症的肺炎呼吸衰竭。呵。就是这么危重的病哈，一开始就是好像感觉是上呼吸道感染，也就是咳嗽、呼吸困难。后来急转直下，就出现了可怕的症状。具体有哪些症状呢？再给我们强调一下。它最具有标志性的这个症状就是我们说的冻喘那么也叫劳力性的呼吸。什么是劳力呢？卖力气了。卖力气不是说你去扛麻袋才叫卖力气，比如说我们这个上一层楼是卖力气了，走平路也是卖力气了，使不了劲儿的这人。对，那么你在室内吃饭、去卫生间，这都叫劳动了。所以呢，大家看这个卖力气是有等级的，我们医学也把分几个等级，能上楼，这说明还可以。能走平路。次一级，那么平路也走不了了。那么日常生活，吃饭呐、刷牙呀、洗漱啊、起床穿衣服都呼吸困难，那就更次一级。那这人就没什么生活质量了呀。对，抬眼皮呀，这个说话呀，这些都叫劳力。哎呦，抬眼皮都不行啊。抬眼皮需要能量啊，没有能量，中医讲的气，没有气，你眼皮都抬不起来呀，对吧？病入膏肓了所以呢，这个就是劳力性的呼吸困难中医喘，这个是它的一个标志性的症状。再有一个就是剧烈的干咳或者是很少一点点痰的干咳这是它第二个。再有一个呢，就是出现的紫绀。紫绀为什么出现紫绀呢？是血中的缺氧了血中的缺氧了，出现的紫绀。就是嘴唇都是紫的，末梢都紫嘴唇紫，末梢都紫，手指头尖儿、耳朵唇也紫对，手指尖儿都紫，我们叫紫绀末梢的紫绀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杵状指。这个杵状指是什么？意味着什么？意味着长期慢性的缺氧就这个手指头都粗了吧？它一个是往宽了长就像那个鼓槌那个杵鼓槌似的就像鼓槌一样，它们末端呢膨大，然后手指甲盖是鼓起来的，侧面一看手指甲盖是鼓起来的，所以又宽又厚就像一个鼓槌为什么叫杵状指？大家知道李白那个铁杵磨成针那个故事对，就是鼓槌的意思。磨成针了，原来是好像杵指现磨的磨成针也不行，这是一个杵状指。再有一个，我们临床大夫还有一个听诊，拿着听诊器听病人的肺叶。什么叫肺叶？不在中心起到。后背听，对，在肺叶边缘地方去听，用听诊器听，可以听到一个就是典型的代表性的声音，我们叫爆裂音。您要说到这儿我们能现场让大伙儿听听。来，是这个声音吗？就是这个声音，就它最接近于爆裂音。我们带学生的时候形容，就是这个声音的特点，清脆。高调是吸气的时候，吸气末，对，您说的很对，在吸气末，在肺叶里能听到这个爆裂音，它预示着肺间质出现了纤维化，挺严重的还。对，您看刚才这个王老师给大伙儿做了普及了。您比方说，您这一抬胳膊、一抬眼皮，恨不得您都觉得喘不上气儿来了，这您就赶紧上医院去得了。这位患者出院以后康复以后，我们的记者还做了一段采访，还见着人家了。我们来看一下。结合阿姨相差1年的 CT 片，
我们看到了可喜的变化。这一片，这就是一个炎症的一个表现。大家看，这是治疗了1年以后相同的位置，这一片已经消失了，吸收的好。这是上一层面，大家对比一下啊。那么再往上一层面，大家再对比一下这一片。那么再上一层面，这一片和这一片，这一片都明显的干净了，原来的病都消失了。很好啊，现在，基本上我都就是像正常人一样，没事我就学钢琴，参加了钢琴班，唱歌，慢慢唱歌，他有那个丹田的气啊，我都慢慢让他恢复。昨天我还试着参加那个合唱团，就参加考试了，我就要求自己，就是要加强锻炼，每次走那么3、4圈，一圈大概有800米吧。对，我就是没吃任何西药，也没做什么手术，完全就是吃的中药。然后这个病人呢非常好，我也多次的向他表示了感谢，他就始终相信我，始终跟随着我，2周来一次看门诊，2周来一次看门诊，特别配合。您感谢他是因为他配合您，相信所有大夫所有病人，只要信任大夫，给你充分的信任，追随着你治疗，我认为大夫就要由衷的去感谢病人。他这份信任很金贵。您说真好，谢谢你，李然。是，我一会儿也找您去。而且呢，我觉得任何一种疾病啊，最后能够真正的控制住或治好了哈，就像您说的似的，需要医生和患者之间，现在常说那个叫做双向奔赴。对，如果大夫呢告诉你怎么吃药，都跟你说的很清楚了，但是呢，你不信任这个大夫，你说这行吗？吃2天不吃了，搁那儿了，其实你这个病怎么也好不了。对啊，所以就是需要互相的信任，然后呢，才能够最终的达到一个好的结果。李然说的特别对，大家也知道，慢性病咱慢慢治。有些人常说哈，中药就是慢慢治，不是的，是这个病确实是慢，比较难治。他治疗的这个治疗周期就很长。如果病人充分信任你，能给你充分的时间来去治疗的话，效果还是挺好的。原来我也听那个医生说过那话，我觉得都特别感人啊。大夫说叫做生死相托，全力以赴啊，就是你信任我，你信任我这个大夫，我就100%的把我所有的这些个能力都用在你身上啊。对，你说的很对，是，大夫实际上是很真心的，妙手仁心啊。对，王老师那个病人啊，最后康复了，可喜可贺。您瞧瞧，其实都是王老师，你看带来这个宝盒里边这个药方起了重要作用了。对，咱什么时候能揭晓这个药方看看呀？不要着急，咱们的节目最后给观众揭晓，好吧？那就说这个知道是肺痿了哈，怎么才能通过什么方式能查出来呢？确诊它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胸部 CT 我们原来不都是做 X 光吗？我记得对 ，X 光呢，现在呢，在呼吸科呢已经远远不够了不够用了。小病拿它照着还行，对，像这个这么严重了，都爆裂音了，您在胸片估计不行了。那么胸片和这个 CT 有什么差别呢？我们为什么喜欢用 CT 呢？因为呢，这个肺间质性的病变呀，都在细微之处所以它那个我们要看细节。要看细节呢，胸片是什么道理呢？我们这么厚的胸廓，一束这个 X 光过去以后，把这么厚的胸廓压成一张片子，压成一张片子以后呢，那么前边的胸廓里的前边的结构和后边有什么结构，重叠在一起了，很难看到细节，不得看了，除非肺间质性肺疾病已经到最后期，咱们说，已经广泛的这个出现比较严重的病变了，那我看一眼，看出来了，明白。但是在开始的时候，想看细节的时候，胸片明显的就不行了。那还是早一点看清楚了，更有利于治疗啊。对呀，所以呢，那么在早期呢，我们一定要选择做胸部 CT 我说一下这个 CT 是怎么来的。用电子计算机技术把人的肺一片一片一片切出来的可以横着切，可以竖着切还可以前后切，
3个方向都可以切。那么切的厚度呢，还可以人为掌握。比如说最薄的，我们现在能切到0.6个毫米。这样呢，你哪儿有什么问题，全都一目了然。是。那这个肺痿啊，是不是不可逆的？也就像人老了不能返老还童一样，还能恢复如初不能？肺痿呢是比较难治的一个病。我们在所有的这个文献中古典的文献中，统一各个医家都认识到难治，不好治。再有一个呢，存活率不高。哎呦，有生命危险。对。生命危险，它治不好还逐渐进展。你治不好，它就逐渐进展，越来越重，越治越重，越治越。现在病人就有说大夫治病越治越重，不是的，是它本身的自然进展。但是呢，现在看来呢，还是有一些病人治疗以后效果还是很好的。那么临床上呢，有一部分病人呢症状得到了明显的缓解，比如剧烈的咳嗽病人呢能够经过治疗可以把咳嗽就缓解了。那么呼吸困难也能得到缓解，有一些这个呼吸衰竭，也就血氧饱和度下降也能改善。您觉得就是说像这个没有这些症状、明显症状的，是不是也有高危人群啊？间质性肺疾病呢，它就是可以有200多种原因造成的，有一部分我们已经明确了是什么样的原因容易得这个病。那么首先就是咱们说的吸烟人群。吸烟人群，这是一大块吸烟人群，为什么知道它是吸烟呢？那么是吸烟引起的呢？我们这些病人呢，如果允许的话，我们都给他穿一下，穿出来以后呢，我们在显微镜底下看病理，里边全都是烟草的碳末，所以那就铁定了，你是吸烟造成的。再有一个人群呢，就是我们叫职业暴露，交警同志，粉尘是吧？就是在这个矿工有吸收这粉尘的工作。你俩都入道了所以就这接触粉尘的这种职业，这个粉尘呢，我们叫无机无机粉尘、无机颗粒也就是他们这个工作环境中的空气吸入的空气里头含有大量的这种粉尘那么可以造成这个间质性肺疾病。还有一类叫有机粉尘，有机粉尘呢，它是有活性的，比如说养鸟人群，养鸽子、养鸟它长期跟这个禽类接触，禽类的粪便是可以的。还有呢，大棚里头种蘑菇，这也是那个菌。蘑菇是真菌呢蘑菇是真菌呢，它真菌呢，它大棚又不通风，是吧？它又潮湿又闷热，然后你在这样一个封闭的环境中，它这个真菌它就有孢子有菌丝，它这脱落以后可以飘荡在这个空气中，所以一部分这个种蘑菇的人出现这个间质性肺疾病，我们叫有机粉尘。那您比如说种花呢，有些人特别愿意在这个叫做什么阳光房里头种好些个花，那它这个会不会花粉会不会也影响？花粉呢，这个只是一个这个过敏它的花粉呢颗粒大，它这个很难吸到这个肺泡里去这个粉尘呢是颗粒越小危害性越大。明白了比如说呢，我们这个同行曾经做过这样的实验，比如说这个沙尘暴咱们在西北地区大沙漠大戈壁那么这个是不是咱们这些肺癌呀，或者是咱们间质性肺疾病发病率就高呢？还真不高，还真不高因为它那个灰尘颗粒大颗粒大，它进不了多深，对，它到不了这个肺泡里那么只有小颗粒，然后到了肺泡以后才刺激产生间质性炎症。明白这是特点。还有占的比例比较大的一大类人群，就是咱们全身的免疫系统疾病，比如说系统性红斑狼疮比如类风湿性关节炎干燥症皮肌炎我们这个发现有一些这个免疫系统疾病，它类风湿性关节炎的
关节症状还没出现，肺里头已经出现纤维化了。哦，也就是说，有一些免疫系统疾病，它第一症状或第一变化出现是在肺里，所以有一些系统性的免疫系统疾病的病人，第一诊看的都是呼吸科，而不是风湿免疫科。激动人心的时刻就要到了，咱们要揭晓咱们节目录制结束了吗？哎，不是，王老师不带来一个宝盒吗？哦，这个宝盒里边，据王老师说啊，是有几味药材。千年古方，出在哪儿呢？孙思邈的《千金方》里边。哎，这本书对这个方子是如何评价的呢？这个方子可以益气、养阴、润肺，这个复脉。如果我要是没猜错的话，这是不是我们有一个传统名方叫做生脉饮呀？是这个名字吗？大聪明啊！哎呀，我一听您说的这个治疗方向，好像就是生脉饮。那我们把王老师这个宝盒请上来吧。太应该了，是吧？好，那我就去把您那个宝盒拿过来啊！哎，我这个是不是还有点仪式感啊？王老师。小心翼翼，小心翼翼的啊！您来给大伙揭晓吧。好刚才李然已经猜到了哈，是生脉饮。生脉饮呢就3味药，它很简单，它组方呢很简单，但是呢它的效果不简单。头一盒里就应该是人参切片。人参，看一看，看了，可以尝一尝，搁嘴里含一片，这个真是大补元气。过去说有的人呀，马上就要不行了，这先生来了，赶紧给这个舌头根底下搁个人参，一会儿这人就能缓上来，吊着气，吊着气。老人所说的吊着气这个是这个君药，君药。这个第2盒里是麦冬是吧？哎，麦冬，咱们大家不陌生是吧？很多人跟葡萄干似的。对，跟葡萄干似的。这是麦冬，麦冬的作用呢是滋阴的它是滋阴的、润肺的它入肺经，它来润肺。那么一个补气、大补元气，一个滋阴润肺，2个相得益彰也平衡着呢。对，那么这个大家可能稍微的陌生一点李然考验你的时刻到了，你尝尝，可以尝的。这是什么？这是你吃吧，我不会害你的。这地黄吧？你尝尝，什么味道？挺酸的，甜酸酸甜吧？这叫五味子。五味子我听说过。这五味子它是酸味的。它酸味呢，它可以收敛，酸甘敛阴。对对，你看酸酸甘敛阴。我个人呢比较喜欢用这个方子，特别是面对肺痿的病人的时候，因为他正对他的症状，这个病人气不够肺气虚肺气虚，这个我们刚才也说了，肺呢又这个弹性不好弹性不好，那么我们用润的。用麦冬来润肺来润肺，就别让它那么干呀。对，养阴润肺。用这个五味子来收住别让气都散了这样，一补一润一收。孙思邈用它就是养肺气、练肺阴，这个收肺气。那这3味药怎么配比呢？我认为呢，治病的时候咱们用的量要大。并且呢，要不间断的用，天天吃药，这个是治疗的方法，治疗的策略这真是一个基础方。根据病人不同的症状，我们要搭配不同的用药。但是我们预防或者养生是可以的，用不着天天去这个补它，是吧？拿10克人参，20克的这个麦冬那么再拿这个10克的。五味子那李然你得学学这个生脉饮怎么制作了，以后你就离不开这味药了。好家伙这个今天就是蜡烛没吹好，唠一期节目花瓣这个怎么制作呢，王老师？就像咱们正常煎药一样煎煎呢可以煎2次，也可以就煎1次以后倒出来以后再煎1次。如果觉得因为咱们的人参嘛，它这个
比较金贵一些，就多煮一遍，这样的怕有效成分呢别这个物尽其用，可以用2次啊，可以用啊，对，用2次用3次煮，煮完了以后呢，可以3次兑在一起啊，兑在一起，那么每周吃这一副就可以了啊，这一副你可以分2天吃3天吃，就可以。是我本周的那一副吗？啊。所以呢，那么这个，比如这个有些人群肺平时不是特别强的啊，可以用它来作为这个保健啊，还是可以的，可以的啊，可以的。就是这个生脉饮很好啊，但是是不是也有不适合的人群呢？有些人不能喝，有些人能喝，这个有区别吗？啊，对，是这样的，因为呢，我们生脉饮主打的就是益气养阴嘛，练气治的是虚症。中医讲虚症和实症，它主打是虚症。如果你不是虚症，你是个实症，口舌生疮、眼角老起芝麻糊，这个您就不能再喝它了。您就不能了啊。再有呢，还有呢，就是舌苔很厚腻说明湿热很重，也不适合它。所以这个我觉得，只要您但凡一用上药了啊，还是应该到大夫那儿啊，先给您号脉。大概对自个儿身体有一个了解，您回来再用这些小方子，其实我觉得会更好效果。你说的很对。王老师，俗话说这个春养肝夏养心，秋养肺，冬养肾，是吧？那现在马上秋季了啊，我们是不是得揭晓第2个药方了？对，好。我们准备了。那么秋天呢，我们中医讲的天人合一。在秋天呢，秋天主打之气是燥，所以呢，秋天是以燥为主气的，也就是说，逐渐进入秋天以后，那么燥气越来越重，越来越重。燥大家都知道，就干燥吗？就干燥。今儿这个录节目之前呀，这不是都要求化妆吗？这个给我化妆那同志还说呢，说你看这真准，这一立秋完了之后，这脸上马上就开始觉得干了，没错，你体会了吗？咱们8月7号天立秋那一天晚上，你感觉到了吗？凉飕飕的，利索了，身上不那么黏了。马上秋天燥的这个感觉就出来了。是，这是秋天的主气。我们4季和5脏是相连的，那么秋天相连的就是肺那么我们知道肺的特点是什么呢？它喜润，恶燥，它怕燥。他不喜欢燥，他厌恶燥，他喜欢润，他是焦脏对，他是焦脏。他为什么娇气呢？他跟外界相通，对吧？有敌人来了以后先侵犯他。这鼻子眼儿嘴都，其实这气儿都能顺着进去，直接到肺里去。对呀，所以呢，他又是一个又娇气，任务又重。所以呢，那么到秋天的时候，他不喜欢燥。那么咱们怎么能人为的帮助他少受燥气的侵犯？那喝点那个滋润它的呗。对，对。秋天怎么养肺呢？对，秋天呢，我们就推荐大家吃一些，或者是喝一些，就是这个滋润的滋润的。食药共存的这样的物质，刚才那个银耳就算是一个可以润肺的，是一个，凡是白的水里头的，好像对，水生的今天呢，这里头跟大家揭晓，也是古方咱们都师出有名的那个也是古方，它是清朝吴鞠通的一个方子。吴鞠通大家可能比较陌生。他的最有名的一篇著作叫《温病调变》。这个倒是常听说。对，因为我们伤寒是一派，温病又是一派，吴鞠通就是温病大家。吴鞠通给大家推荐了一个秋季的一个润肺的一个方子，叫五汁饮。五汁饮，这也哪五汁啊？您看凭我这个，我才疏学浅我这个抛砖引玉。对，您比方说这5汁饮里头应该是有梨汁儿，因为这个季节正吃梨，好像还有这个荸荠，水里面的也是白色的吗？马蹄，北京叫荸荠，还应该有个芦根儿，对，好像还有芦根儿，也是这个水生植物。
还有2个是什么呀，王老师？还有一个藕汁儿。哦，藕汁儿，对对，也是水生的。咱们经常吃藕，可以把它榨成汁儿，这藕汁儿。还有一个就是咱们的麦冬，鲜麦冬汁儿。哦，麦冬刚从土里挖出来以后，它是可以嚼出汁儿来的。哦，鲜，我们就可以给它压出汁儿。但这5种植物榨成的汁儿啊，我想想都觉得挺好喝。应该是你想象，应该是比较清香。然后呢，比较甘甜，带点药香。那甜丝丝的。咱们品尝一下吧。有吗？给大家带来了。哦，哎呀，我们都有备而来啊。五汁饮啊。对。这都倒在里头了，有点像豆浆的颜色。这我可不敢喝。这个你把那解药先给我，我把这喝了。好，这儿给你预备。你这是这儿有解药。预备有解药。来吧，尝尝吧。小人喝吧。可以用人参给你提着气。挺好喝的啊，确实是比较清香，有一种清香味儿。对，就这个五汁饮，老少皆宜。但我听说这个五汁饮好像属性比较寒凉。对，说您比方说要真是脾胃虚寒，常年这个闹肚子的，说这个你就不能再喝了。也有忌讳人群，也有忌讳。对，因为它比较清凉，清凉的东西咱们是为秋燥来准备的，所以它既润它又清。如果平时胃就不舒服，吃一点凉的东西胃就不舒服，平时冷风一吹就胃疼就难受，拉肚子的人注意脾胃虚寒的注意是喝它。那这个五汁饮是怎么制作的呀？咱们也得学学呀。都榨汁儿，用咱们现在的榨汁机就可以。榨汁儿完了以后就混合在一起可以喝。您说这个非得是咱榨着汁儿喝吗？比方说把这5种这种食材搁在一块儿煮一煮，喝这个水行啊？没问题呀。但是呢，我总觉着煮出来的成分没有。那肯定。对，没有榨出来的成分的有效含量高，对，纯浓度高，对如果你想这个效果好，我想还是咱们按照这个无鞠通的办法。明白，还是按照老办法来。对，老办法来一定效果就比你煮水要好。今天王老师给我们带来这个宝盒啊，里边这最终揭晓了2个秘方。对对我们都很有用。那我们回去学起来吧，喝起来吧，对，好吧。而且今天这个，我觉得呢，我是近水楼台先得月啊。虽然呢，我知道我刚才那个自测的那个可能呢是我不擅长的一个方式，但是呢，确实也敲响了警钟，是吧？平时的时候呢，一个是尤其秋天嘛，叫做多事之秋，身体也是这样嘛。关注一下自个儿这个肺，因为这个季节肺可能更容易受到侵害。然后呢，有什么身体上的不适啊，刚才我们说的那些个症状呢，您呢该就医及时就医哈。感谢王老师跟我们的分享，谢谢王老师。一句一席话胜读10年书。是的，我们回去好好养心养肺吧。好嘞，好。